我太难了。大家好，我是阿米，欢迎收看看跨境叫阿米的阿米秀，每天1分钟为你分析跨境电商最新消息。生活方式的改变、可支配收入的上涨、工作人口的增加、购买力的提高以及产品的易用性，推动着全球智能产品市场的增长。有需求就有产品，有产品就有消费。据 Grand View Research 报告称，2013年全球智能家居行业估值为130.7亿美元，到2020年这一数字仍在逐年增长，其中亚太地区的智能家居市场庞大，优势明显。机器人吸尘器正是在该需求的催生下，活跃在各大跨境平台及独立站中。机器人吸尘器又名扫地机，可以通过预约定时进行清洁，有效保持家中的清洁度。能扫尘，会拖地，既会充电，又能定时，这种智能家电似乎越来越受消费者的欢迎。2019年，据 Grand View Research 报道，全球机器人吸尘器市场规模为25.6亿美元，预计从2020年到2027年，复合年增长率 CAGR 为 17.7%。面对市场上众多优秀的智能品牌，中国卖家该从何下手呢？就智能家居市场而言，亚太地区拥有天然的优势，但要想具备区别于其他品牌的创新优势，还需要向海外欧美等地探讨其领先的智能产品设计理念。其次，可借助全球最大的机器人吸尘器产业集群腹地广东深圳，贴近供应链，打通产品研发和生产的各个环节，缩短产品研发周期，结合销量与口碑的双重经营，重点布局欧洲、美国、日本这三大新重量级的增长市场。